为什么同样的水泥舱用了几年后，有的工地已经大小问题不断，而有的工地却依然正常使用？这就是保养与不保养的区别。卧室水泥舱作为一个储存散装物料的舱体，结构简单，那具体的保养涉及哪些方面呢？一、舱体内部的清理，避免长时间使用的结块，每台设备上方都设有检修口，并配套爬梯。那如果长时间不用的话，尽量把螺旋里面的水泥给清出来，要不然结块会很麻烦。二、像这种普通的电动除尘器，经过一段时间的打料后，内部滤芯需及时更换，或抽出后用压缩空气春夏再继续使用。三、下方平行螺旋的定期加油保养及破拱装置的更换。如果你水泥舱不好下料，看看是不是破拱装置的问题。以上简单的列举了几点卧室水泥舱的使用保养，您还有什么更好的保养方式可以一起聊聊呀？